帅哥，那天水路怎么走啊？前面直走300米。在怎么走啊？在哪里啊？前面直走300米。在哪里啊？这边走吗？哎，帅哥怎么了？帅哥怎么了？到火车站多少钱啊？15。师傅，那个到那个人民广场在哪里啊？到那个。进来的老铁们，请你们把此视频转发出去，传递正能量。